这个泽西汤和厚朴麻黄汤两个字差异就是完全是这个是完全是里症，好，没有表症的情形，好。这个处方呢，有个地方要注意了，要止身，这个是我要去找的一个药。好，过去呢，这个止身都做止源，其实止身是止身。现在市面上呢，有止草，有止根，啊，有止脘，就是没有止身。好，止身，止身按照金匮呢，就是下利肺痛，下利肺痛呢，止身汤，好来主治它。这个是什么？肺癌，就是肺癌。可是现在这个药没了，这里呢，止身说一本做止源，实际上是应该是止身，可是止身没了。好，止身汤很简单，就是止身跟甘草两味药而已。好，病人有肺痛、强烈的剧痛、下利，我刚刚不是讲的下利，到现在目前为止，我看到肺癌的病人都是肺痛下利，而且他那个痛到什么程度？是24小时的痛，痛像刀子刺进去一样那种痛。好，那我现在这个病人就在手上这样。好，昨天来消息，他好很多了。好，里面有个大师姐在美国当老师断后，好，以后你们去里面临床会看到他。那处方我开好了，好，因为我没有止身，我们有很多的方法用其他的药去取代它。如果有止身的话，2味药就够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要第一季要去把它找出来的。这个跑掉吃掉了，好，很可惜。好，那这里呢，他说做止脘，好，这个是好，这倒无所谓，因为止脘。好，也是清痰嘛，哈，降气清痰，好，那这个呢，通通是公理，好，不会像这个用白钱，白钱的性呢跟桂枝很接近，抱歉，跟那个麻黄很接近，麻黄吃下去会力量很强，痛到皮肤表面上毛孔去，白钱没有，白钱就痛在肺上面，把肺打开而已，好，诸位记得我们在治疗咳嗽、气喘的时候。像西医呢，如果传得很厉害，急救了，给你吃那个吸入剂有没有？是类固醇类的吸入剂。中医有没有？中医也有啊，怎么会没有？好，这个几千年我们哪有那么笨呢？好，我们有些急救的药，好，我们叫做甘草麻黄汤，就是2味药，好，麻黄跟甘草，麻黄2000，甘草3000，好。你上面是煮1碗在那边，好，这个一下去，那个喘就停掉了，肺就打开来了，好，这是应急用的，好，应急用的，好，诸位看到这个泽西汤呢？哦，这后面这个是最后面的泽西就是大戟，中间有个药，其他我在上面书上已经写明了哈，诸位可以参考书上。中间有个药黄芩，有看到了没有？肺气肿的时候还是在用黄芩，所以上焦肺里面的热，通通要用黄芩；心脏里面的热用黄连。所以黄芩跟黄连为什么用在一起？有一个是入心脏，一个是入肺。好，所以你如果说肺里面有发炎、有高热，你知道是在肺里面的时候，黄芩是你第一个选择。好，那黄连很苦啊，苦味的入心脏。好，所以这2个好有一点差异。那心肺都热的时候，黄芩、黄连就会放在一起，好，就会放在一起。那过去我们有个案例，好，这个案例呢。好，手足非常的热，无法安睡。我们脚温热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个病人呢来的时候，脚他热到什么程度？他说他必须呢，晚上要起来冲好几次冷水，不然的话没办法睡觉。脚那么热，
手掌也热，好，到时候后来呢还是没有办法，就干脆呢脚就泡了冷水里面，坐在里面平躺下去啊，就是脚弯下去，然后脚泡到水里面，可是还是一段时间还是热起来，他感觉到水也热起来了，好，那怎么办呢？然后他来看病的时候，失眠就是脚太热了。我心里想，你脚热很好啊，你没有什么癌症啊。他倪大夫你不晓得，我就这个热到没办法睡觉啊，奇怪了，这是什么病？好，这个开呢，黄芩一样，就是黄连，好，大黄，因为它便秘不好，这种三黄泻心汤吃下去，热就退掉了，手热也退掉，脚热也退掉了。好，这个效果非常好。那你如果说他血不够，好，病人有燥渴，地黄生津嘛，哈，生地，好，生津。那苦参呢，也是一个很好去热的药。那临床上我常常会用到苦参，好，像比如说阴部发痒、皮肤发痒、腋下的有痒，好，有湿疹，都会用到苦参。病人呢有这个寄生虫在身上，也会用到苦参，啊，苦参很好用。这都是临床上的加减，你可以看他需要什么，你就增减一些，因为他太累了，虚热嘛，哈，我们加点生地黄，啊，因为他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没办法睡觉了，好，这是加进去的原因，好，那这个三黄汤呢，还有一个功能，好，这个黄芩呢，不但入肺，流鼻血。我们用三黄汤来止血的时候，一定要冷用，不要热用。你不要把它煮水，好，煮得很滚的喝下去，一点不能止血。所以如果说是眼睛出血或者鼻子出血，好，耳朵出血，好，嘴巴里面出血，牙龈出血，你用三黄汤的时候用粉，然后用冷水配下去喝，冷水配这个寒才会真的是寒，一下去就是血就止掉。可是同样的是，你如果拿去煮滚了以后喝下去，热汤喝下去，流血就止不住，好，所以唯一的禁忌就是三黄泻心汤要止血的时候一定要用冷水来吃，好，要冷服，好，这是一个重点。好，所以一个泽西汤，一个厚补，好，半夏的这个厚补麻黄汤。